送10包给你们吃，不收钱，可以吧？点点关注就行，我也拉一波回头客嘛。还有一个是柳叶的，我不知道大家想不想学这个月牙饺呢？你学会之后，在家其实可以做各种各样的饺子，它比较实用。另外一个是柳叶的形状，像树叶形状一样的，想学的姐姐在直播间，你看一下怎么学的，怎么去包的。我给你们说个口诀吧，天天开心也要是吧？行，给天天开心也加10包上去吧。好的。想学行嘞，想学的话我就把麦穗的给你们教了，这2个其实都省事儿。如果说我这个在面食方面没什么天赋，我对这个面食呀我都以前不感兴趣，就是为了自己在家做的吃的放心才学的。其实不用给这个圆包子杠劲，你就学个简单的就行，咱包成之后能蒸熟一样吃。维奶也要是吧？那给维奶也加送10包吧，一会儿。好的。来，麦穗饺我先给你们教，等一下后台再准备好这个库存之后，我就给你们上这个发面旺的福利单。这个麦穗饺学的时候，姐妹记住，咱们应该是指尖捏指尖的位置，先捏紧它的正中间。那第一件事呢，你得给它先站起来，看到没？它应该是开头的这个位置，理正站好的状态。左边来一下，右边来一下，3下捏紧，这是它的开头。那开头学会了，没问题了。我们接着再来，上下左右4个字。你们如果说能记得住这个口诀，我觉得都能学会，没啥问题，对吧？再来一遍，上下左右。有一个细节，就是上提的时候不能用力，因为面的筋道它不大呀。如果说你用力一提，它这个面会破的，你的面破了它露馅，只要咱负责捏的时候捏紧就行。你也要是吧？还有个姐姐要这个发面旺，我说清楚哈，因为它这个是成本比较高的，说实话它是没有活动的。今天按正价买呢，就是1块钱1包，因为它里面呢不但有高活性干酵母，还有老面头、老面引子在里面，它发面可快了。另外还有益生菌，这一包是5克，一包发1斤面，9块9 10包，你们记住价格，下次来买就这个价格。那今天9块9 20包，给我点个关注好不好？第一次来的新朋友们，我咋看到没点关注呢？给我点个关注吧，不让你白点。后台你给我临时再加10包进去，9块9 30包，上一车吧。好的，好吧，9块9 30包，能勉强裹住它的成本。我给工厂打个招呼，你们如果说不是太远的地方，30包我全给你们包到家。如果地方太远没办法，可能买不了，这个价格有一点点限制地区了。你们想要发面旺福利的姐妹，点购买进去看。2号，如果我现在把链接弹出来，你点购买进去，能付款成功的全部按30包给你发货。那如果付不了款就没办法。你们收到货记住哈，这30包它最少能发30斤面。你们用它平时发面的时候做包子、做馒头、做花卷、烙个饼、做个吐司、做个米糕、做个发糕都行。来，捏到最后，它这个麦穗饺记住，自然而然会有一个小尾巴出来。这个就是咱们柳叶饺的包法，你看是不是基本上一看就能学得会？它没什么太大的难度，它对于圆包子来讲那肯定更简单呀。主播我咋付不了款？就是这个价格便宜，所以说没办法，姐姐们，偏远地方可能就确实不发货了。那你们其他人进去捡漏吧，看看能拍到不？地方只要不是太远的话，30包我觉得很划算，因为这样的话才3毛钱一包。你别说酵母，你别说发面旺，你就是买酵母粉这个价格你买不到。来，接下来我再教一遍圆包子，好吧？包一个圆的，看一下，你是刚刚进来是吧？这个圆包子呢，想学的哥哥姐姐们，如果在直播间还等着呢，你能不能扣个1过来？你让我看看有几个人想学。如果小一超过10个人，很多的话，咱们这个圆包子呢，接下来从头到尾的讲一下，我给你们讲的详细一点，慢一点，给你们都教明白。扣个1就行，不然的话我不知道几个人。发面旺我拍成功了是吧？哎，行嘞，发面旺拍成功就赚到了吧？因为发面旺我跟你们说它的好处在哪里？第一，它是属于双重发酵，它快。冬天的时候呢，天气冷，本来发面就比较困难，用它发面快，包子、馒头、花卷都可以做1发。还有一个，它发的面没有那个面酸味儿，没有那个酵母味儿，它发的面是咱们小时候吃的正宗的那个面香味儿，所以说好吃，越吃越香，越嚼越有嚼劲儿。那第3个就是今天便宜，性价比高啊，给你们送的多。